我吃涮羊肉来了。这大板，这大板，真长。这调料是秘制调料呀。小葱和香菜是必备的。这是上脑哈，蜜汁糖呀，这里是一块蜜糖。不是蜜糖，也是芝麻酱。芝麻酱也是酱，你把它打开了，做成像月饼似的。酱。火锅里烧的是木炭，呛得人直咳嗽。你别都和开，和一部分，一会儿还有面呢，最后也没调料。我先吃口西瓜吧。这里的特色羊肉大板能盛7两羊肉。面条手擀面哈，对，筋道手擀面，烧的杆儿，下面是青椒菠菜一下，这是虾滑。对，这里是洋房镇，有很多火锅店。这里的羊肉来源可能离着内蒙近吧，都非常正宗、新鲜，人满为患。这上脑是脖子的肉吧？火锅里烧的炭呛得人都咳嗽。我就喜欢吃这个涮的半生不熟的肉，嫩的。服务员再往火锅里倒虾滑，这我没见过虾滑，我都没见过这种我往里头倒的这种器皿，这种工具我没见过。我知道虾滑。加块虾滑放到我的碗里，确实比城里的羊肉火锅好吃得多。拜拜。